街口台湾小吃店人潮不减，但都是来自日韩的旅客走进巷弄。部分店家生意冷清，大陆十一假期来到，今年来台人数却锐减。至少比以往来说少一点，不要因为十一就已经少很多啦。今年是不是陆客有比较少？是啊。 有吗？少很多吗？对啊。去年十一假期平均来台团客每天会有2300人，但根据旅行团申报资料，观光局预估今年只有1800人，同期相比下降20%，可能创下新低纪录。那当然目前推估是有较低，可是这个随着旅行社这边实际通报，未来都还是会有增加。 统计历年陆客来台人数，2015年还有330.5万人，但到了2016年大幅缩减了近60万人，只剩下273.6万人。2017年来的人更少，年降幅超过22%。那来讲的话，通常在9月初的时候，甚至到8月底的时候，都会陆续的开始做一个包车的预订。今年的话，跟往年比起来，真的是我大概只约了大概 1到2成左右而已。以陆客爱去的垦丁，对比2014年人满为患的场景，到了2017年，垦丁大街上空荡荡一片。场景来到了士林，因为没有了昔日人潮，许多店面更贴出了招租牌。许多业者也担心，如果十一长假旺季不旺，选举期间人潮恐怕会更少，受到冲击的还是台湾的观光产业。记者华少平、徐尚芳台北报道。